希望你老婆越来越漂亮越太高了，哎，过了，完成一个，其他有点难。请新郎大声喊我爱陈林旭，接着用帅气的姿势用脸冲破保鲜膜。我爱宝贝陈林旭。好 ，OK。真紧张。好啦，好啦，干过了。买新衣服吗？好，可以啊，可以买新衣服。那会有好多零用钱花吗？好，一定要有一些零用钱可以花。嫁到家家去，在家。凡事情就是那么可爱，然后俊豪，我把女儿嫁给你，我希望你能够好好的珍惜她，因为毕竟她是嫁一个老爷，会教教中你，年纪就多了，因为养她这么大，希望你们跟夫妻能够同心协力。因为我是老爷，所以我就很容易很任性，又很鲁嚣。还有很多坏脾气，可是你们就一直容忍我当妈妈。今天我虽然要出嫁，但我还会是你们的女儿，所以你们就不用担心我。你们要好好照顾自己，要健健康康，快快乐乐。我一定会常常回来。